大家好，我们今天从张家界市内开车到了这个武陵源风景名胜区。这个地方其实就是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，只不过这个名字有一点 confusing， 然后里面有不同的景点，景区也有它自己的名字，所以我想来给大家稍微介绍一下。从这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张家界市，这是它的机场。我们呢头一天晚上住在这儿，然后第二天早上开车到这儿来，这儿就是武陵源风景名胜区，其实它就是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。然后这里面有像什么杨家界景区、天子山风景区，这是都可以玩的不同的景区。我们呢是从南门进来，从这边，然后我记得应该是玩到了天子山风景区，然后第二天再从杨家界景区这边出来。有的这些都玩到我不记得了，因为我们是跟团，然后这个导游布置的路线就说都把精华地点玩好，然后带你不走冤枉路，然后代步器它只让我们用了两个，所以就只用再交两个钱。如果你自己去，可能比如说这里每一个地方都要上去再下来，可能要多付钱。但是这个如果你就想自己玩的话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玩的，那样更自由，但是就是要做好攻略，做好路线的这个准备，因为据他们当地人说，整个要都熟悉下来可能要大概10天左右的时间，因为他们说如果没有导游的话可能会迷路或者走冤枉路，所以我们也就跟了团。我们拿到票啦，今天我们的团就只有5个人，所以是小团，但是呢还是有很多隐形消费的，比如说你如果要去这个地方，你要坐的小火车，坐的索道什么的，所以建议大家先查清楚。居然还要录入指纹，太高级了。录入指纹是因为这个票可以用3天还是4天，我忘记了啊，反正是可以再回来的。然后你也看到了，人已经很多了，虽然我们来的很早。其实离得到老远，还没进门就已经能看到这些山啊什么的，就已经很漂亮了。但是我们这才只是在山下，你已经准备好跟我一起去山上了吗？不怕人，怕他抢你，你怕他？会的。有一小宝宝。不过说实话，在山下的时候猴子比较多，而且比较强劲。这个呢，以前在咱们当地呢叫做观音送子啊，后来咱们这个朱镕基总理来了之后啊，认为这个观音送子带有一定的封建迷信思想啊，所以说呢把它更名为母子庄。那么在哇，这是什么？哇塞，我觉得我第一次这么近的观看这猴子。看它的字涂得有多好啊！来，我们教大家怎么看。大家把身体四十五度。到这里都还没有怎么要爬，就是看看石头发挥你的想象力。这个叫猪八戒背媳妇儿，还挺像，我觉得。金鹿边沿右边这个纯阴护边，哦，真的哎，好像似曾相识。不过这边的猴子真的是可怕，我的朋友他背在背上的包都被袭击了，那个猴子整个就扑过来。黄石寨我们就不去了，刚才看到的溪就是金边溪，然后现在我们要往回走。他吃了我的苹果。由于我们这一趟是跟着导游走的，所以我没有办法像平常一样告诉你我们要去哪儿，是怎么走。反正我们就是坐了这个景区里面的这个巴士，然后这个巴士也是分不同的点，它可以去这个景区，有从这个景区到那个景区的。没啦，没有啦。谢谢你了。然后走的是这边这条线，还有什么红军桥啊什么的，然后到这个神鹰湖边这儿刚才都看到了。然后我们走到了某个地方就往回走，然后我们走到了这个亭子，然后从这儿应该是在这儿坐车，然后这么上到这边来，然后在哪儿下的我也不知道，然后反正是爬了好多台阶爬到这儿，这个叫龙凤烟。大概300多台阶，我们到这儿了。就看一下，也不知道，可能上来就是为了到这个乘车点吧，反正要乘车。吃完饭呢，又
坐车来到了这里，然后这是索道的入口，这是我们付费的第一个代步器索道，从杨家界这个索道这里上去。我们那个王屋山那个索道最高落差是680。以前那个吴冠中画完之后啊，就很多的人，就是画家去仿照，然后过来也想画一下，但是很多人就画不出来。到底是那个肥皂水，倒肥皂水拉出来的。他从那个上面一直堵在这里，从、哦、来这没问题。我们现在就到了杨家界景区。从这个索道上下来了，好像就是有这么一个天然长城，可以看一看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又要坐这个巴士，它叫好像叫环保车，然后去往这个天子山风景区，在北面。这一路都非常的美，而且能看到我梦寐以求的梯田，也算是满足了。建议大家都坐右边。其实如果大家选择自由行的话，这个吃其实很方便，因为它在每个景区的这个休息站都会有卖吃的，而且都看起来很好吃。天子山核心景区。在这里呢，会经常听到或者看到贺龙这个人的名字，因为贺龙大将军他就是来自张家界的。这居然有个麦当劳，简直了！这儿大家可以看到，又是开发的比较好的景区了。这个走在路上，那个导游就跟我们说，你们是要先看江山还是先看美女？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条路的左边是就是美女，有一个仙女散花的这个石头，但是我并没有看出来哪个是仙女在散花。嗯，反正说是捧出来捧个篮子。这边呢就是所谓的江山，哇，今天真的是很好，天很美。这一个一个笔直的这个像笔一样的玉笔峰，应该就是属于张家界的特色了，这是它喀斯特地貌的特色。这有个天子阁，但是导游说还是不要进去比较好。哇哦，这个还有点意思。对啊，这爬上来还有点意思。哇，另一边，我们还是没有看出来这个仙女鲜花到底是啥。然后想看这个图，别人给抠了。这里还有贺龙大将军的这个像，据说这个像有6吨还是8吨。走过去，然后再走过来。如果这个石头没有任何的异动，那么就证明它是重新的。如果这个石头轻发生轻微的晃动，并掉下小石子，小石子，好像现在已经不让下去了。这里是天子山的一个观景台，我觉得在这儿看到的景色，毋庸置疑的是非常的，iconic。所以我们这个天子山的这个最集中的这个景点就已经逛完了，就是刚才那个地方，人太多了，实在是照相就没意思。接着呢，我们就坐车到了这个袁家界景区，去了他的袁家宅子。这个地方说实话是我们自费加的，但是是我们在不知道的时候被旅游团怎么说呢，算是强制性加的吧。他说这是统一的旅游团安排的，加一个这个景点，因为我们的景点时间会富裕出来。然后其实后来再想想，我们完全可以用这个时间在每个景点再多待一点啊。他反正就加了这个，肯定是他能收回扣。然后这儿的话就让你买点银的首饰啊，然后就是买点他推销的什么农家产品啊什么的，没办法。根据咱们的安慰，把这里面大概10%民族的文化，第二个呢是湘西土家苗族银饰锻造的一个工艺。这个是宋祖英穿过的衣服，这个是他的拉丝工艺，一个银能拉好长好长。相同色的，一看呢，它就是一个老
东西哈。那这个就是假的了哈，也是简单的了解。然后进去呢，看一看我们这边的一些工艺吧。哎，这边呢都有我刚才讲到的这些，在我们生活当中用的一些锤了好几遍的。阿姐，不好意思，我们痛。我是终于算是逃出来了，天哪，这还是有这样子的，进去给你讲讲他的当地文化，然后就开始让你买他的银子，说这儿又是通血活血化瘀，然后又可以刮痧，然后他这儿又是什么9999纯银子，反正就让你买。现在就是收费区啦，进去看表演什么的。眼前的沙盘呢，就是整个武陵区的一个地形地貌。这沙盘模型呢，它是以1/10的比例制作而成的。有座，咱们祖先呢，就是像鸟儿搭窝的一个方式啊。再说继续往那啊，放时间长了，就都出那个蛾子了，都跑到头上去了。嗯，去那一个月之后左右啊，就可以洗干净之后就可以吃了啊。断头姜腊肉，是真的腊肉吗？对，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你可以用手按一下。这是。镜子，直接跟着门的时候呢，大家照一下镜子啊，把自己仪容仪表最好明面，觉得云台累的起伏。来，阿妹双脚踩伏，双手转铜钱，看这钱。3、2、1，平安健康。来，手抓铜钱，看这儿，姐保持一下啊，看这儿。3、2、1，平安健康，往里走。反正他是又给你照相了，又给你买东西了，反正就是想方设法的收你的钱呗。接下来我们又进到这里面看他的这个哭件。中午的时候你过来的话，这些钉子全部爆满，后面还有排队的，说明这个时候过来。大家有没有听懂这娘子哭的什么意思啊？娘，我的牙齿没定根，我的头发没长长，就我怎么能离开我的爹和娘，就是对父母的一个依依不舍之情啊。我们这边的哭嫁有千万种哭法，哭媒婆，哭兄弟姐妹啊，什么样的哭都有。我这边哭嫁都是边唱边哭，哭中带唱的。今天平常有新郎官的话，新郎官上来之后把娘子哄得不哭，所有人才可以看娘子庐山真面目。百丈绝壁能量，对面啊，百丈绝壁啊，百丈绝壁就是字面上的意思啊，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啊。那么第一个地方啊，百丈绝壁。第二个，那么在这个左前方啊，在我的左前方那边呢，错落交那个交错的一些石峰啊，错乱无序啊，那么就好像诸葛亮布置的这个八阵图一样的啊。啊，话是这么讲，但是我是一直没看懂啊，都7、8年了。那么这导游还算诚实，说他也看不出来。反正，在袁家界就看了一些他这个景点，在这时候就已经觉得大同小异了。你的背影，面上就这个是这个吧，这四个、四个人头，这个、这个就可以当成人民币。哎，没有，没人民币。但是咱到了，我就跟大家讲一下啊，盘龙腰山乾坤渡的圆形山就是咱们眼前的这座大石峰。这个好像叫什么擎天柱，然后那个阿凡达也是在这里拍摄的。太美了，我们这个行程今天的行程就算完了，所以我们就准备坐车下去。虽然说我们抱团的时候他跟我们说的是我们会住在景区里，但是这么看来还是要出景区，因为现在好像在景区里面的住宿都没有了，都要出这个大门。我们是从天子门这边出去的。 After the next one heading to the exit。我想如果真的能住在山上看看这个日落，也一定很美。
我们现在已经出了景区，坐在了去我们酒店的这个车上。可以看出来这旁边其实还都在建，像这些旅馆啊什么都非常新。我觉得现在还是在就是扩建吧，这一片就是景区外面这一片住宿啊什么的都统一化了，应该住宿的条件真的比我想象的要好太多了。好，期待明天继续把这个武陵源玩完。